我喜欢了陆怀8年，从暗恋到暧昧，走进他的每一步都很不容易。所有人都以为陆怀终于爱上了我，可是陆家代代出情种，玩世不恭的陆怀亦是如此。唐鑫回来的那一晚，他哭红了眼。阿怀，你是把萱萱当女友，还是保姆？陆怀笑道：保姆。包间里传来刺耳的哈哈哈声，我站在门外，笑到肚子痛。3个月后，他送了我一场烟花盛宴。萱萱，我现在才知道，我不能没有你，这是我期盼已久的浪漫。我笑着扬起左手，无名指上的钻戒闪着漂亮的光泽，我要结婚了。陆怀从身后环住了我的腰，低头靠在我的后颈。萱萱，我们在一起吧。清冷的语气里有化不开的疲惫，后颈的一小块地方痒痒的热了起来。他习惯这样抱着我，十分暧昧，却也止步于此。他特意叮嘱我，要我好好打扮一下，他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他看我的眼神突然变得很认真，我的心猛然漏跳了一拍，忐忑地跳动着。我喜欢了陆怀8年，从暗恋到暧昧，走进他的每一步都很不容易。难道他终于要当众和我告白了吗？很难形容这是一种什么感觉，就像泡沫梦幻一般，很不真实。车上，我紧张的一路沉默，陆怀则低头看着一眼手机，眉宇间升起了造诣。手机亮光映衬着他的侧脸，轮廓深邃，几乎完美。但我明显能感觉到，他今日也很反常。陆怀带着我走进酒吧包间，我们是最晚到，他的兄弟都已经聊嗨了。陆大明星架子就是大，让我们等了好久。陆顶流，你把大家都叫出来，说有好消息告诉大家，该不会是想官宣了吧？他们几个人都是从小玩到大的兄弟，虽然有一段时间没有联系，但他们还是有聊不完的话题，像是要刻意消除那些隔阂。我局促地站在陆怀身后，恍惚间好像回到了从前。在他们这群人中，陆怀永远是那个恣意张扬的少年，而我一直是跟在陆怀身后的小透明。萱萱，你今晚很漂亮。只有贺晨宇发现我的存在，认真地注视着我，我差点惊起一身鸡皮疙瘩。我没有听错吧？一向嘴毒、嫌我土气的公子哥，竟然会夸我！我发愣的时候，被陆怀揽入怀中，像在宣示主权。正式介绍，我女朋友江萱萱。卧槽，不是吧？陆怀的兄弟都很震惊，齐齐看向了我，夸张地干笑道：“那个，恭喜你呀，终于转正了。”转正，听起来多了讽刺。我尴尬地挤出一个礼貌的笑容，气氛开始变得凝重。一道熟悉的女声打破了沉静，格外刺耳：“阿怀，好久不见。”唐鑫有点喝醉了，红着脸，端着酒杯走近，扫视了我一眼，眼底满是不屑。阿怀，对不起，当初离开你都是我的错，这杯酒当作是我自罚，原谅我好吗？我的心下一沉。原来陆怀想和我官宣，只是因为唐鑫回来了。陆怀眼底闪过一抹冷色，拉着我越过唐鑫，直接坐在沙发上。玩游戏的环节，唐鑫总是输，自我惩罚的喝了很多酒，楚楚可怜的看着陆怀。在唐鑫吐了第2次后，陆怀还是不忍心了。他知道唐鑫身娇体弱，从来看不得他受苦。陆怀抢过他手里的酒杯，骂道：“你不要命了，阿怀，我当初离开你是有苦衷的，原谅我好吗？求你了。”唐鑫一直往陆怀的方向靠近，眼里蓄满了泪水，声音土到沙哑。我坐在他们中间，就好像我是拆散他们的恶毒女配。我被他们挤到恶心，失落的起身离开，一点也不想看他们的破镜重圆。不知道走了多久，才想起包包忘了拿，折返回去，听到唐鑫问他：“你是把萱萱当女友，还是保姆？”陆怀明显也喝醉了，玩味笑道：“保姆。”包间里传来刺耳的哈哈哈声。我站在门外，一手僵在门把上，低着头，肩膀剧烈的抖动起来。哈哈哈哈！我笑到肚子痛，笑到眼泪不住流。家人们，以后找男朋友千万不要找有白月光的。白月光无论以前做了多么过分的事情，卖惨哭一哭，男人就心疼原谅了。陆怀和唐鑫只交往了1年，虽然恨他的不辞而别，却一直念念不忘。而我和他从小一起长大，陪着他走过最艰难的3年，到头来还是保姆。其实这并不是陆怀第一次和别人说我是他的保姆，在陆家还风光的时候，我妈妈确实是陆家的保姆。陆阿姨对我很好，把我送进了市里最好的贵族学校，在这里最不缺的就是有钱人家的少爷小姐。陆怀走到哪里都是耀眼的那一个，而我是他们之中的异类。好几次我被堵着楼梯口逼迫退学，我不过是发呆，多看了那个男生一眼，他们就嘲笑我喜欢那个男生，气的那个男生直接找我，骂道：“也不照照镜子，想钱想疯了吧？”周围都是看我笑话的人，我从小反应就慢半拍，被羞辱了也没觉得很生气，冷静地解释道：“我不喜欢你。”周围笑声更大了，似乎没人愿意相信我说的话。贺晨宇，你闹够了没有？陆怀在同龄人中个子永远是最高挑的那一个，他狠狠敲了一下那个男生的头。我家保姆眼光随我，看不上你的。男生气得涨红了脸。哦，对了，那也是我第一次和贺晨宇见面。陆怀警告我，以后不许每次见到他就像见了鬼一样躲得远远的。从那时候起，我就懵懵懂懂地跟在陆怀身后，学校里也没人敢再欺负我。我妈总是叮嘱我，在学校一定要照顾好陆大少爷。想到陆阿姨对我们这么好，我容忍了她所有的少爷病，慢慢的照顾她成了我的一种习惯。依赖我成了他的一种习惯，每次见到我都会很自然地走向我，让我帮他各种跑腿，帮他买水、买零食、抄作业、背书包、刷运动鞋，因此常常有同学怀疑我们的不正当关系。这时候陆怀总是漫不经心地摆摆手，想多了，他只是保姆。直到陆怀和唐鑫热恋了，为了不让唐鑫误会，才和我保持距离，但他还是习惯叫我跑腿，让我熬夜帮他抢电影票，排队买网红奶茶，帮他写情书。其实这也没啥，工钱给到位了，给谁打工都一样。可是每次
看见陆怀和别的女孩子陷入热恋，我的心里就很不是滋味，抓心挠肺的痛苦。不知不觉间，我暗恋了陆怀好多年。我正准备离开的时候，陆家破产了。唐鑫听从父母的安排，选择出国，不辞而别。陆怀为爱奔赴，人莫追悼，出了车祸，差点没命。陆怀从此一蹶不振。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踢开他家的门，拉开窗帘，让刺眼的阳光照射进来。陆怀被阳光刺痛了双眼，烦躁地缩到被窝里，我直接把他从床上拉起来。他推开了我，别多管闲事。陆怀的力气很大，我被推倒在床上，压在他身下。我看着满脸胡茬的他，明明有很多话要说，却一个字也说不出来，只是一个劲的哭。陆怀第一次见我哭，有点慌张，放开了我，又缩回了他的被窝。往后的每一天，我都来找他，说话也硬气多了，是陆阿姨让我来的，嫌我烦，就赶紧振作起来。为了刺激陆怀，我故意做了很多美味的菜肴，最后他饿到不行，才臭着一张脸起来吃饭。帮他刮胡子的时候，他突然问我，你是不是喜欢我？我手一毒，差一点刮伤了他的脸。我原以为喜欢一个人是可以藏住的，实际上我错了。陆怀似乎也想通了，重返校园，不再在意别人异样的眼光。后来，陆怀因为一张十分帅气的证件照在网上走红，被星探发现，从此进入娱乐圈。陆怀没有和我告白，我们却心照不宣地住在一起。虽然我们很注意，但还是被狗仔队抓拍到我和陆怀一起走进房间的画面，我也被骂上了热搜。陆怀立马发视频澄清，误会，只是保姆。粉丝们松了一口气，我家哥眼光有那么差吗？相信哥哥。蓦然相信，帅到几乎完美的顶流巨星，竟然会喜欢这模平平无奇的我。包间里传来酒瓶摔碎的声音，嘲笑声戛然而止。贺晨宇压着怒气，竟然不喜欢，魏时魔要给他希望。我还没回过神来，门突然被打开，我一个踉跄，差点撞在贺晨宇身上。轩轩，你什么时候过来的？贺晨宇有些狼狈，头发丝还滴着红酒。唐鑫手里拿着空酒杯，站在不远处，怒视着他。显然，贺晨宇被唐鑫泼了一脸的红酒。莫等我回答，贺晨宇侧身，逃离一般的离开。我在大家奇怪的注视下，从陆怀身边拿过自己的包包。陆怀拉住了我，刚刚说的只是玩笑。我挣脱陆怀的手，我去看一下贺晨宇。不准去。我背对着陆怀，脚步一独，片刻迟疑后，还是选择离开。和陆怀相处了这么久，我是最了解他的人。我知道陆怀是真的生气了，我若不听话，他就真的不会理我了。可那又怎么样呢？我设想过无数次陆怀和我分手的场景，从一开始的难受到无法呼吸，一次一次的演练，到现在只觉得是一件稀松平常的事情。陆怀永远不知道，为了更好的离开他，我也在努力的攒够失望，一件件抵消他曾经对我的好。贺晨宇倚靠在酒吧门口的墙边，曲着大长腿，烦躁地抽着烟。昏暗的灯光照在他的身上，像极了一只可怜的小狗。贺晨宇有个不为人知的秘密，我喜欢了陆怀多少年，贺晨宇就暗恋了唐鑫多少年。贺晨宇和唐鑫是青梅竹马，双方父母连娃娃亲都定好了。可惜了，竹马敌不过天降。校级篮球赛上，贺晨宇好不容易说服唐鑫来给他加油，唐鑫也难得给他送水，唐鑫却不小心和陆怀撞了个满怀。第一次见面，两人就差点打起来。从那以后，只要两人一碰面，就天雷勾动地火。一言不合，也不顾及什么少爷小姐的形象，撸起袖子就干架。于是我拦住陆怀，贺晨宇拉走唐鑫。谁也没想到，水火不相容的两人竟然一夜陷入热恋。他们官宣的那一晚 ，A 中和 B 中的表白墙都炸了。随后是刷屏的祝福，陆怀是 A 中的校草，唐鑫是 B 中的校花，属实是梦幻联动了。陆怀逼着我陪他看了一天的表白墙，我看得眼睛酸痛，眼角溢出了泪花。抬头看见咫尺之间的陆怀，笑得像个傻子。你怎么哭了？晦气。我假装打哈欠，我都陪你看了一天了，再看就是另外的价钱了。那一刻，我清楚的知道他是真的动心了，他是有多想让全世界的人知道他有多喜欢唐鑫。陆怀喜欢我的谣言也不攻自破，喜欢陆怀的女生也找到了心理平衡。每当女生给陆怀递情书告白，陆怀却随口拒绝，我家保姆善妒。我现在还记得那些女生看我的眼神，就像要把我吃了。我很没出息，将陆怀的这句话收藏进心里，反复的解读出一丝暧昧，有种隐秘的欢愉。贺晨宇扔掉手里的烟，走到我跟前，低头看我，眼里是难得的温柔，大手却使足了力气，胡乱抹掉了我脸上的泪水。都叫你别来了，非得亲眼看着，亲耳听着，才肯死心，真是活该。贺晨宇恢复了一如既往的嘴毒，我白了他一眼，这分明是说给自己听，死要面子。贺晨宇眼尾狭长，因为酒意染了微红，眼里蒙上了雾气。江轩轩，我不想再等了。酒吧里传来了伤感的音乐，怪我没出息，就让这大雨全部落下，就让你看不见我脸上的挣扎，都结束吧。说心里话，27岁的贺晨宇第一次在我眼前落泪，他的心里应该很苦吧。一个是亲密无间的兄弟，一个是暗恋多年的女生，他夹在中间，只能隐藏自己的感情，除了挣扎的祝福，更多的是无法宣之于口的。要不是那晚他喝醉了酒，亲口告诉我，任由谁也看不出来，贺晨宇比我还能藏。土包子轩轩，你知不知道我喜欢了一个女生很久了，可她眼里只有陆怀。那天正好是陆怀和唐鑫第一次闹分手，陆怀和唐鑫在一起后大吵小吵不断，感情却逐渐升温。这一次闹这么大，要分手却是因为我。女人的第六感总是那么准，唐鑫很快就看出了我喜欢陆怀，尽管我什么都没有做，也刻意和陆怀保持距离，但我的存在就是一种威胁。
陆怀百口莫辩，大半夜把我叫来亲吧。唐心，我都解释了多少次了，江萱萱就只是我家保姆。看着陆怀卖力解释的模样，我夸张的大笑起来。哈哈，我怎么可能会喜欢他？这就是一个天大的笑话。我难堪到无处遁形。是贺晨宇把我拉到了角落，远离风暴的中心。在这个安静的角落，贺晨宇喝醉了酒，带着浓重的酒气，伏在我耳边，告诉了我他那个不为人知的秘密。另一边，陆怀和唐心误会解除，忘情拥吻。你们在干什么？陆怀冷冷的声音从身后响起。我反射性的退后几步，躲开了贺晨宇的手，转头看见了陆怀，他逆光站着，一身黑色衣裤，更显得他帅气逼人。而他的怀里抱住的却是唐心。唐心灌了太多酒，犯了胃病，疼得冷汗直流，像一只落水的小猫。他痛苦地抓着陆怀的衣襟，一遍又一遍地求原谅。阿怀，你不原谅我，我宁愿去死。陆怀终究是无暇顾及我，低头斥责唐心：唐心，你闹够了没有？陆怀让发小把车开过来，紧张地把唐心抱入车中。没过多久，车子启动，扬长而去。看着那个远去的光影，心隐隐地痛了起来。那些坚持多年的东西，也在一点点崩裂。也是时候对陆怀彻底死心了。仔细想来，第一次对陆怀动心的时候，他也是这样紧张地抱着我。其实我的脾气很不好，一直学不会去讨好那些有钱的少爷小姐，所以在学校所有人都看不惯我，于是他们变着法子地整我。最严重的一次，他们把我推入人工湖中，我挣扎着的越痛苦，大家就越开心。我差点要溺死的时候，是陆怀奋不顾身地跳入湖中，把我拖到岸上，是他一下一下地按压我的胸口，为我做人工呼吸。那天陆怀像吃了火药一样，发了很大的脾气，我的人你们也敢动？陆怀把那些闹事的人一个一个踹入水中，他紧张地抱着湿淋淋的我跑到医务室，冰冷的触感，炽烈的心跳。彼时骄阳正盛，这样耀眼的少年，这样明目张胆的护短，我很难不心动。思绪收回，贺晨宇开车送我回去。下车的时候，贺晨宇有些激动，却欲言又止。萱萱，其实我骗了你，其实我的手机不合时宜的响了起来，是陆怀打过来。萱萱，你先回家等我，我晚会回去。我酝酿了一下，直接对回去，等你个毛线！不等陆怀说话，我直接挂断。短暂的沉默后，贺晨宇低声笑了起来。今后有什么打算？不知道，先搬家。午夜12点已过，我有条不紊地收拾东西。沙发上，我的手机闪着亮光，嗡嗡响个不停。是陆怀打过来的，我没有理会。手机在响停第8次后，彻底安静。我原本以为我的东西很少，但收拾起来，一件件的散布在每一个角落。我整整装了2个行李箱，2个行李袋。卧室里，褪色的大棕熊正安静地躺着。它是陆怀送我的第一件礼物，在我们冷战最严重的时候。那时候，我们穷的兜里只剩下2000块，即使吵架了，也只能挤在10几平方米的农民房里，抬头不见低头见。梅雨季节，狭小的屋子里有散不去的霉味。我们背对背地躺着，听着外面的雨声滴答。陆怀别扭地递给我一只大棕熊，按下大棕熊后面的开关，陆怀低沉的录音，若即若离。萱萱，理我好吗？无数个陆怀出差的夜晚，我都习惯抱着大棕熊入睡。我是有私心，就算要走了，也想留下点什么，膈应他们一回。陆怀曾经答应过我，他是绝不会丢下大棕熊的。可是转瞬又觉得很可笑，他想丢就丢吧。等全部收拾完，已经是凌晨1点。预约好搬家公司后，我躺在床上毫无困意。陆怀的经纪人发来消息，小心翼翼地问我有没有看热搜。正好手机弹出了一条娱乐新闻，陆鼎流与金圈小姐疑似恋情曝光，配图是陆怀抱着唐心的模糊身影。陆怀很招桃花，圈内女明星都上胆想和陆怀炒 CP， 无不例外都被粉丝喷了一遍，骂蹭热度，要红不要脸。但是这一次不一样，随着陆怀的过往被扒出，粉丝哭嚎一片，纷纷选择含泪祝福，祝福他和青春里有遗憾的人重新走到一起。小萱，你也别想太多，这件事情明显就是有人买热搜造谣，我们这边已经在加急处理了。刘姐，已经没关系了。还有，麻烦你转告陆怀，备份的钥匙我放在鞋架最后一格的纸箱里，我的东西都收拾走了，以后我就不来了。小萱，你别冲动呀，这件事情确实是陆怀做的不对，这些年我也是看着你们好不容易走到一起，你能不能……我打断道，我也祝福他和唐心破镜重圆。凌晨6点，搬家公司的人到达，门铃被按铃，我打开门，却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。他穿着一身蓝色合体工装，黑色的鸭舌帽压得很低，戴着口罩和墨镜，即使全身武装，我还是认出了他。你怎么来了？他耳尖一红，嗨，那个我家员工病了，我代班。贺晨宇还在纠结为什么他全副武装，我还是一眼就看出来他来。其实我是练出来的。虽然贺晨宇嘴上不饶人，但他很仗义，够朋友。在我们最落魄的那段日子里，他经常以各种奇奇怪怪的方式出现在我们面前。贺晨宇很想帮陆怀，但陆怀从前就是天之骄子，即使跌落泥潭，也不想别人可怜他。为了照顾陆怀的体面，他算是费尽心机。可他就是头脑简单的公子哥，不懂那些弯弯绕绕的，每一次都被戳破。贺晨宇在我面前晃了几年，我早就对他的体型十分熟悉。我狐疑地打量着他，你行吗？贺晨宇屈肘，展示他的肱二头肌，我可是练过的。他说着，一手一个行李箱拎起来，结果没拎动。我去，你箱里装铁了。我觉得好笑，看着他勉勉强强把行李箱装进后车厢。这么多年了，我们都被时间改变了原来的样子，变得世俗，变得冷漠。陆怀变得最多，如今的他能很好的权衡利弊，自如的笑脸迎合。只有贺晨宇还留着那股傻冷劲，明明前一秒还在我面前哭，这回又像个没事人一样。
虽然贺晨宇有健身的习惯，但娇贵的公子哥也莫干过什么重活。把箱子搬到新家6楼后，他就不行了。他屈膝撑腿，喘着粗气，土包子，你真是要了我的命。他一个电话打过去，家政公司来了5、6个员工，他们很专业，把屋里上上下下都收拾得很干净。贺晨宇懒懒地靠在沙发上，指挥干活，顺便把我这寒碜的小屋嫌弃了个遍。搬家本来是很累的一件事情，但是经过贺晨宇这么一通折腾，我反而是最轻松的那个。送走了家政公司的员工，天也差不多黑了。贺晨宇却倒在沙发上睡住了，有轻微的呼噜声。嫣红的嘴唇微张着，高挺的鼻梁上架着一副黑色墨镜，短发被撩起，混着汗水，被抓得有些乱。今天的墨镜似乎是他的底线，不让碰也不肯摘。好奇心下，我缓缓脱下他的墨镜，只看了一眼，就忍不住笑出声来。2只眼都带着一圈明显的淤青，也不知道是被谁揍了，挺惨的，像极了一只傻狗。贺晨宇被我的笑声惊醒，看着我脱了他的墨镜，耳朵红得更厉害了。也不知道他抽什么风，将帽子重新戴上，压得更低，盖住了他复杂的神色。土包子，你真是白长了这么好看的眼睛。我疑惑地看着他仓皇离开。洗澡的时候，我泡在浴缸中，水汽蒸腾里，我看着镜子里模糊的自己失神。我后知后觉，他在骂我眼瞎。失恋后延迟的疼痛一阵一阵的袭来，我把自己埋入水中，在短暂的窒息，我得到了真正的释怀。这南墙我也算是撞得头破血流。第2天去上班的时候，领导急忙把我叫到了办公室。他一边擦着额头上的冷汗，一边给我安排了十分紧急的任务，让我去送一份十分重要的档。我按时送到指定地点，上了一艘豪华游轮。悠扬的钢琴声中，穿着高定晚礼服的人们摇晃着红酒杯，寒暄攀谈。这里正举行着一场盛大的生日宴会，主角就是唐家千金唐欣。此时，唐欣正挽着陆怀的手，得体地行走在人群中。聚光灯下，他们是万众瞩目的公主和王子，周围的人都在夸他们多模登对。原来送档只是把我骗过来的借口。唐欣是想让我看清楚我和陆怀之间的差距，他想让我自惭形秽，让我知难而退。可是有些事情，我偏偏不想让他如意。我径直走到他们跟前，陆怀也看见了我，眼里闪过一丝慌乱。宴会上也有不少老同学认出我来，摆好姿势，正准备看笑话，气氛开始变得微妙起来。我张开嘴，话还没说出口，就被人拉住了手。贺晨宇自然地和我靠近，牵着我的手穿过他的臂弯。你怎么才来？周围的人小声议论着。贺少的女伴好普通，他就是最近风头正盛的贺氏集团的大少爷。贺晨宇今天穿得很正式，给人一种很不一样的感觉，多了成熟稳重。他俯身在我耳边说，周围都是摄像机，别乱来。贺晨宇让我冷静下来，再一次把我带离了风暴中心。他还给我霸占了一桌子的蛋糕点心，乖乖在这里吃着，哪都别去。我专心吃着糕点，觉得后背一凉，总觉得一道冷冽的目光在注视着我。去上卫生间的时候，突然被人捂住嘴，拉到旁边最黑暗的角落。我吓得心脏砰砰直跳，却闻到了一股很熟悉的薄荷香。陆怀愠怒的声音压得很低很低，我都说了多少遍了，不要和贺晨宇那家伙走得太近，你听不懂吗？他根本不是什么好人。见我许久莫回答，陆怀才冷静下来，慢慢松开了手。魏时魔不接电话，我推开了他，你不也莫来找我吗？陆怀，我对你的喜欢到此为止了，你别后悔。陆怀突然提高了音量，如果说这是他挽回我的方式，我不稀罕。回到宴会上，贺晨宇正紧张地到处找我，你去哪里？我拿着一块榴莲千层蛋糕，一口一口地往嘴里塞，摇了摇头。贺晨宇别扭地伸出手，放在我的头顶，动作生硬地轻拍着，别难过了。贺晨宇，你故意接近我，是为了气唐欣吗？我想到了多年前贺晨宇曾说过的一句玩笑话，既然陆怀抢了我的未婚妻，我就撬了他的傻保姆。贺晨宇黑亮的眸子微动，不是，我其实喜欢。海上突然放起了绚丽的烟花，映衬着他发红的脸，巨大的声响淹没了他后面说的话。你说什么？再说一次，我没听清。贺晨宇叹了口气，我妈说我再不结婚就要打断我的腿了，你能帮我吗？怎么帮？协议结婚。贺晨宇说，我有放不下的白月光，他有得不到的朱砂痣，在他认识的这些人，就属我最没脑子，他又害怕随便找一个人被骗财骗色，认识我这么多年，知根知底，所以我最合适。我差一点就被说服了，主要是他开的5000万太诱惑人。我点了点头，有道理，也不是不能考虑。贺晨宇似乎心情不错，摇头轻笑着。唐欣的生日宴，我和贺晨宇全程同框，我完全没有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直到我看到了热搜，热榜第1是我和贺晨宇的合照。照片中，我正埋头吃着榴莲千层，贺晨宇倦蓝挑眉，指骨分明的手为我拿着甜甜圈，低头专注地看着我。温柔的晚灯下，目光灼灼，我全完莫想到贺晨宇的关注度这么高。次日，办公室里，同事们都在用一种奇怪的眼神看着我，和我一向不对付的许柔更是酸里酸气的讽刺我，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，表面看起来人畜无害，背地里玩得最开，和顶流明星闹绯闻，还和集团公子哥纠缠不清。我认真的点点头，他们都是我同学，从小就认识。许柔气得脸都绿了。本来昨天是许柔负责送档，却临时被上头点名换人。唐欣是故意想让我出丑，许柔却认为我抢了他的机会，对我敌意更深了。其实不止许柔，公司里的人看我的眼光都变味了。我从来懒得去猜忌，也懒得去解释。这时，领导又流了一身冷汗，急匆匆找到我。我跟着领导走进办公室，一进门我就看到了一位雍容华贵的女士。贺夫人，找你有事，你们先谈谈。领导把门关上，恭恭谨谨地退出去。贺夫人气场十足，盯着我许久，
就是你拐走我那没出息的儿子。我反应过来，她是贺晨宇的妈妈。贺夫人上上下下的打量我一下，嫌弃道：普普通通，平平无奇，我那没出息的儿子眼光真差。其实，贺夫人，您误会了。我误会什么了？我没眼瞎。贺夫人激动地站了起来，递给我一个本子，这个拿去，好好看，好好想。我儿子都27了，因为你，他决心不婚，为表决心，和我吵了好几回，差点跑医院把自己淹了，你可别害我断子绝孙。贺夫人骂儿子真凶。我疑惑看着日记本，很有年代感，封面泛黄，页尾翻到卷起，上面歪歪扭扭的写着贺晨宇的名字，笔迹稚嫩，透着一股愣头青的傻气。这是贺晨宇的日记本。我不明白，贺夫人为什么要我看贺晨宇的日记本？我还没来得及翻开，贺晨宇就匆匆忙忙赶来。他3步并作2步，跑到我跟前，眼疾手快，夺回本子，转头对着贺夫人躁怒道：妈，你干什么？臭小子，你敢对老娘撒气？没用的家伙，再不结婚，老娘把你赶出家门，断了你的资金，让你去喝西北风。贺夫人霸气离场，把我们都震慑住。等贺夫人走后，贺晨宇才小声问我：你都看了吗？我看了。我骗道。贺晨宇的脸一下子通红，果然，他的日记本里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趁着他走神，我抢走他的日记本。我只想戏弄他一下，无意窥探他的秘密，可他却突然抱住了我。耳边是滚烫的呼吸声，慌乱的心跳声。日记本又偏偏翻到那一页，那行大字是无声的告白：江轩轩，我喜欢的一直是你。刘姐突然打电话给我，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接通了。电话那头却传来陆怀的声音，他喝得烂醉，反复叫着我的名字：江轩轩，你说走就走，你走得干干净净，走得很好，你们都走，滚，别管我。刘姐也没有办法，叹气道：小轩，你能来一下吗？陆怀发酒疯，到处找你，谁也拦不住。小轩，听姐一句劝，陆怀心里还是有你的。这几天他一直憋着，像吃了火药一样，都得罪了好几个投资方了。要是再传什么黑料，他的事业就毁了。窗外夜色沉沉，我打断道：刘姐，你错了，我其实没那么重要。陆怀呀，他只是不习惯。讲真的，我也不是没有动摇，多年的习惯不是说改就能改的，但是一定要忍住。翌日，领导又一边擦着冷汗，一边匆匆找到我。我跟着走进办公室，这一次找我的是陈烨。陈烨烦躁地摆了摆手，示意领导出去。领导暗暗松了一口气。陈烨一脸郁闷：江轩轩，还是你有本事，现在陆怀为了你，事业差点毁了，老贺为了被赶出家门，他们俩为了你，还差点打起来。陈烨继续啧啧道：不过，现在最惨的还是老贺，贺夫人是狠人，说到做到，老贺现在流落街头，就差要饭了，他还放出狠话，我们兄弟几个谁敢出手帮他，就先弄死谁，我们也没那个胆。陈烨找我的意图，不言而喻。我知道了，你真的知道了，确定？陈烨离开后，我也下定了决心。我递交了辞呈，领导松了一口气，他感激地看着我：江轩轩，以后你想回来，随时欢迎。这几天，领导估计也不好过，先是唐家小姐，后来是贺家母子，现在又来了个陈家少爷，指不定后面还会出现什么大人物，都是得罪不起的。他都快吓出心脏病了，生怕说错话，做错事。现在我自愿离职，他也终于解决了一个大麻烦。在一个下着小雨的夏日里，我买了一张新的手机卡，乘坐绿皮火车回到了砚台小镇，推开了老家的门，一股年久的灰尘味扑面而来。我掩面咳嗽，想起了妈妈，喉咙不由哽咽。时间过得真快呀，妈妈病逝至今也快5年了。妈妈得了胰腺癌，走的时候十分痛苦，消瘦的不成人形。每每想起她，我心里都难受的不行。其实我很害怕孤单，所以这些年才会抓着陆怀不放。将屋子收拾干净的时候，天又黑了。我坐在院子里的凉椅上，黑色的夜空中群星璀璨。此时的晚风很轻，时间也变得很慢，一切似乎都刚刚好。因为我的美术功底还不错，很快就找到了新工作，在一所艺术学院担任美术老师。校园里的少年们朝气蓬勃，炽热的夏日下有光的影子。我在这里的工作很顺利，学生们也很喜欢上我的课。回家的路上，我看到了一只受伤的小狗，它浑身脏兮兮的，一双黑溜溜的大眼直勾勾地看着我，十分可怜。我问了附近很多人，他们都说它只是一只流浪狗，所以我决定收养它。其实我一直想养一只狗，可是陆怀不喜欢狗，觉得麻烦，所以这件事情就一直搁置了。现在能遇到它，或许也是一种缘分。我带着小狗去看医生，清洗干净后，发现小狗原来的毛发黝黑铮亮，憨憨地伸着舌头，又凶又奶的样子。它竟然和贺晨宇长得很像。小狗伤得不重，很快就痊愈，还十分黏我。每次回家，它都摇着尾巴，兴奋地绕我转。傻狗实在太讨喜了。隔壁办公位的李老师对帅哥毫无抵抗力，最近又开始犯花痴，说新来的素描模特太帅了，帅得惨绝人寰。我觉得他说的太夸张了。上课铃一响，我还没走到教室，远远就听到学生们的尖叫声。我赶紧加快脚步，维持课堂秩序，大家安静，现在是上课时间。模特背对着我，宽肩窄腰，修长的双手撩起黑色短袖，露出白皙劲瘦的腰身。我的心跳突然加快，这个体型我太熟悉了。贺晨宇缓缓转过身来，耳朵已经烧得通红。姜老师，我用脱吗？原来就在刚刚，贺晨宇差点就被调皮的学生骗了，上衣都差点脱下。我故作冷静，同学们别闹了，这节课是素描课，不用脱衣服。贺晨宇的脸好像更红了。下课后，我走到哪里，贺晨宇都远远地跟着我。为了不让大家发现我们的关系，我只好走到了人少的地方，拐进了小树林里。周围没有人，我停下了脚步。你怎么来了，江轩轩？我说过，我不想再等了。
我疑惑地看着他，其实到现在我还是没法相信贺晨宇竟然喜欢我，明明他最喜欢捉弄我。贺晨宇的眼里染上了红意，他消瘦了很多。江轩轩，我真的试过很多次了，但是我真的做不到，你能不能和我？贺晨宇的尾音有点颤抖，后面想说的话似乎难以启齿。咕噜噜，他的肚子又不合时宜地叫了起来。我想起了我家的傻狗，还没吃饭吗？为了找你，我花光了身上所有的钱。我把贺晨宇带回了家。奇怪的是，我家傻狗很怕生，却和贺晨宇十分亲近。我给他煮了一碗番茄鸡蛋面，他3下5除就吃完了。人喂饱了，也是时候谈正事了。我说出了心里的疑问，贺晨宇，你真的喜欢我吗？我继续开导道，我知道你找我就是为了气唐心，其实真没必要，要学会放下，像我就放下了呀，不一样过得好好的。贺晨宇突然站起来，双手撑着桌子，靠得很近，眼神坚定。江轩轩，你听好了，我喜欢的一直是你。可是你之前明明和我说过你喜欢唐心，你的眼里只有陆怀，我也是要面子的，但这一次我脸都不要了，我只要你。贺晨宇的眼神炽烈，像刺的人睁不开的日光。窗外蝉鸣喧嚣，晚风拂乱发丝。可你明明说过我很土，不配喜欢你。我这辈子做过最后悔的事，就是当着那么多人的面嘲笑你。所以后来你讨厌我，我活该。往事一幕幕在脑海中回放。以前我总觉得同病相怜，在每一次难过的时候都能和贺晨宇偶遇，互相嘲讽，常常是哭着哭着就笑了。原来这一切都不是偶然，原来他一直都在默默注视着我。我不敢继续往下想。傻狗垂着耳朵走了过来，可怜兮兮地叫了几声，靠在我的小腿处，毛茸茸的脑袋蹭得我浑身痒痒的。我去帮他洗澡。我抱起傻狗，躲进了卫生间。慌乱的心跳难以平复。今夜特别闷热，蚊子也特别多，嗡嗡的吵得人睡不着。隔壁的房间堆满了杂货，也没时间去收拾，所以贺晨宇只能睡沙发。没有蚊帐，没有空调，也没有风扇，连我都睡不好，更何况是他。对贺晨宇的歉意越来越深，像蚂蚁在心窝上爬来爬去。我还是起床，蹑手蹑脚走到了客厅，查看一下情况。贺晨宇躺在沙发上，翻来覆去，这里挠挠，那里挠挠。本就十分燥热，为了躲蚊子，只好把自己裹在被单里，又闷得难受，踢开被子。说实话，有点惨。那个，要不你进来睡？贺晨宇被我的声音吓了一跳，我才意识到，我说这话也不合适，你不想就算了。贺晨宇却从沙发上弹起来，抱着枕头，乖乖走进我的房间。他的脸上带着好几个肿大的蚊子包。我睡哪边？随便。我关灯上床，闭上眼睛，尽量表现得很平常。不一会，床的另一头一沉，贺晨宇安安分分地躺下来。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这样的暧昧实在算不上清白。这一夜我睡得小心翼翼，但我的睡相很差，一旦进入深度睡眠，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早上一睁开眼，我就看见了贺晨宇的脸，近在咫尺，侧脸对着侧脸，我吓得心脏都要跳出来了。好险，就差几厘米，嘴唇就要碰上了。我像做了什么亏心事似的，落荒而逃。昨晚睡得不好，再加上心里十分乱，一整天我都魂不守舍，下楼梯的时候还踩空了，不仅膝盖擦破皮了，还把脚给崴了。我一瘸一拐地走出教学楼，不远处，贺晨宇站在梧桐树下，和几个调皮的学生吹嘘着。我本来想装作看不见，赶紧溜走，却被十分热心的学生发现了。姜老师，你的脚怎么磨了？贺晨宇闻声赶了过来，蹲下来查看我的伤口。你怎么这磨不小心？疼吗？贺晨宇本来想要背我，但是一看到我今天穿着短裙，我们两个的脸不约而同都红了。我抱你，可以吗？贺晨宇问道。以前贺晨宇也有背过我，在我喝醉的时候，但是公主抱从来没有，想想就很奇怪。不用，我可以自己走。为了避免尴尬，我赶紧拒绝。但其实我的脚崴得厉害，从楼上下来的时候我已经疼得要命，现在每走一步都是在强撑，脚疼得无力。贺晨宇让我把防晒衣给他，我递给他，十分疑惑，你想干什么？抱你。贺晨宇将防晒衣裹在我的腿上，拦腰将我抱起，衣服既盖住了我的腿，又隔在我的大腿和他的手臂之间，保持了距离，十分绅士。周围的几个学生都露出了惊讶的表情，掩嘴低呼。我听见了贺晨宇的心跳声，他跳得太厉害了。自从知道贺晨宇喜欢我后，每次和他独处，我都很不习惯。可偏偏我脚扭伤的厉害，只能在家养伤。贺晨宇又不肯回去 A 市，傻狗很听贺晨宇的话，常常是一人一狗窝在一处，像在密谋什么大事。本来我想着让贺晨宇先在我房中打地铺睡觉，因为隔壁房间太乱了，空调也坏了。6月的天十分炎热，贺晨宇肯定受不了的。他却固执起来，言辞拒绝，不行。他埋头收拾，豆大的汗珠顺着他流畅的下颌线往下滴。空调暂时没法修理，他就去小超市里买了风扇。我没想到的是，贺晨宇是真的能忍。他知道我起得早，担心我又弄出什么意外，也打着哈欠，强撑着起床，眼皮都快打架了。我已经忘了有多久这样小心翼翼地被人照顾着。脚伤好得很快，很大部分是因为贺晨宇。为了感谢他，我决定给他做一顿美味的佳肴。也不知道他在房间里捣鼓什么，突然大叫起来。我被吓得切伤了手指，赶紧跑过去，怎么了？只见一只肥大的蟑螂在他的身体上爬动，吓得他一动不敢动。贺晨宇怕蟑螂，莫名戳中我的笑点。赶走蟑螂后，贺晨宇发现了我的手指在流血，他张口含住。我的嘲笑声戛然而止，手指间一阵柔软。贺晨宇的脸红到滴血，是你惹我在先，再嘲笑我就不只是这样了。他帮我清理了伤口，拿出创可贴帮我贴上。血止住了，
可那种奇怪的感觉久久不散。脚伤好后，贺晨宇坚持要接送我上下班。看着他那辆招摇的迈巴赫，他说他被赶出家门后就剩下这辆破车了。我汗颜，还好小镇的人见闻不多，看不出他开的是什么好车，但我还是不敢太张扬，只选择在人少的地方偷偷下车。可这天接我人却变成了陈烨。他说贺晨宇的母亲突然生了重病，他已经赶回 A 市，担心我找不到他，所以让陈烨转达。陈烨抱怨道：江轩轩，你可真是害惨我了。那天你说你知道该怎么做了，结果却是自己偷偷跑来小镇，大家都以为是我逼走你的，轮流找我算账。贺夫人怎么样了？陈烨叹气道：不是很乐观。陈烨一开口又说个不停。贺夫人虽然人很凶，但和老贺一个样，就是要面子，嘴巴毒了点。他就一个要求，也不挑人，就想让老贺赶紧成家，别拖了贺家的后腿。老贺堂弟才20，孩子都有。陆怀现在有了堂心，你就放手吧。老贺又暗恋了你这么多年，和他在一起，你也不亏。好吵啊，真想拿胶带把他的嘴巴封上。嗨，我也早该想到老贺对你心怀不轨了。老贺小时候溺水，差点死掉，有很大的阴影。那年你被推下湖，明明自己都怕得要命，还不会游泳，就一头扎进水里，人没救到，还差点把自己搭进去。后来又拼命的学习游泳，我们还嘲笑他见义勇为，有勇无谋。现在想想，竟然都是为了你。陈烨把我送回家，坚持要进我家讨口水喝。我还挺好奇，老贺从小养尊处优，他住的卧室就有你家这么大，没想到他还挺能吃苦的。傻狗摇着尾巴围着我转。陈烨惊呼：土包子，你怎么在这里？原来傻狗是贺晨宇养的，他叫土包子。2天后，贺晨宇还是没有回复我的资讯，我却在新闻上看到了他。他穿着一身笔挺的西装，脸越发消瘦，冷峻地宣布他要订婚的消息，脸上没有一丝喜悦。陈烨，带我去见贺晨宇。陈烨一直留在这里，他比我着急。好，走。我回到了 A 市，贺晨宇还是不愿意见我。陈烨无奈道：我只能帮你到这里，如何从女巫手里救下王子，就靠你自己了。我打听到了贺夫人住的医院，找到了她。贺夫人坐在病床上，脸色有些苍白，但还是美的风韵犹存。江轩轩，找我有什么事吗？我又被震慑住，准备好的台词全忘了。我找贺晨宇。贺夫人像听到了一个笑话，我早就不管我那个怂包儿子了，找他和我说没用，你逼他结婚，他是不会快乐的。那能怎么办？他又忘不掉你，你又不愿意嫁给他，难道为了你独守一身？你也太看得起自己了吧？贺晨宇终于出现了，他挡在我和贺夫人之间。妈，你好好养病，别乱说了。几天不见，贺晨宇比热搜照片上还瘦。他把我带到咖啡店，眼底有复杂的情绪翻涌。我想通了，感情的事情勉强不来，你不喜欢我，我也不逼你了，我尊重你的选择。下个月我就要结婚了，祝福我吧。和谁？贺晨宇抿了一口咖啡，还在找。你看我可以吗？贺晨宇手一抖，黑亮的眸子里满是兵荒马乱。你说什么？反正你也是随便找，不如和我试试。贺晨宇突然站起身来，咖啡被打翻，滚烫的液体沿着桌边蜿蜒而下，一滴一滴坠落。他靠得很近，呼吸很近，眼里似有泪光，盛满了我的倒影。那我们先试试接吻，我数到3，你可以躲。1、2，贺晨宇每数一下，都狂乱地拨动着我的心弦。3，唇瓣相触的那一刻，我睁大了眼睛，脑海中似有电光火花闪过。贺晨宇闭着眼，长长的睫毛一颤一颤的，他的唇很软，我本能地动了一下。贺晨宇猛地睁开眼，突然后退，大口大口地喘着气，他竟然在憋气，满脸通红。贺晨宇似乎怕我反悔，把我又带回了医院，当着贺夫人的面高调官宣：江轩轩，他和我试试了。贺夫人的嘴角不易察觉地上扬，知道了，臭小子，快滚，别打扰老娘休息。贺晨宇，谢谢你喜欢了我这么多年，谢谢你让我知道原来我也很重要。其实我不太懂爱，但此刻我想走向你，我想和你谈一段健康的恋爱。婚礼当天，我们交换钻戒，对视的时候，他绷不住了，捂着脸哭了起来。春宵时刻，他还是不住落泪。我终于娶到你了，我喜欢了你好多年，真的好苦，差一点我就要错过你了。那晚他把我折腾得不行，明明痛的是我，他自己却哭成了泪人。贺晨宇深情看着我，泪光中满眼是我，我也说不出爱你的理由，但是你就是我不喜欢别人的理由。